这是姐姐跟弟弟今天在香港睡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厕所小小的，挺别致的。你不会用吗？你是用折起来的。然后这个床的话呢，就是摆了两张小床。这个是大床，这是双大床哦。好了，我帮你用，我帮你用，我帮你用。好，太酷了，我们在香港就是这样子，让他们体验一下，不错。好。